这个即阵大家拢知影是一个补选，那这个补选根据过去的投票率拢真低，啊，但是咱即个充满了信心，那么因为这段时间大家也看到啊，咱民主进步党咱的蔡英文主席，唔也是这段时间甲伊的行程拢留伫咱的南部。把我们的候选人做专业的冲刺，下午去菜市场，下午去鸿门市场，兼搁车队游行一抓搁一抓。咱看到是咱蔡英文主席，以及包括咱中央咱这的前辈、中常委员，咱嘛是特别从咱民主进步党的这个中常委开会，移师来到咱台南这来开，这代表讲咱民主进步党。非常的重视这点，绝对袂当让伊输。咱不只要赢，而且爱赢予人看。因为进全国只有两个所在在补选，伫倒位？高雄对无？一位伫倒？台南啊，台南高雄，拢是咱全国世界所。瞩目的目标，因为伊是咱民主的圣地，对不对？你在做事情啊，你在红叶、红帕，你高雄啊，咱大台南真侪先辈为着反抗运动牺牲，来建立咱这个民主的圣地，嘛是伫咱的台南。所以讲，这届的补选是全国的百姓拢在甲咱看，咱若选票歹。这不是柯天台责任的，这嘛不是大家责任，这是全台湾人民来甲咱看，看讲啊是安怎开起来，咱希望咱的期待是安怎，所以补选是一个真重的重担，补选咱袂当失败去，所以这个部分我要甲大家拜托，今仔日大家站出来，主动自发站出来。你这么寒冷的时阵站出来，这也代表大家在挺台湾坚决的决心，所以在这王传要给大家拜托，那么希望说剩两天的时间咱会当做什么事，打一个电话催一个票好不好？咱再催十票好不好？催五十票好不好？一百票再催好不好？提高咱的投票率，可以冲到四成五甚至五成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而且真正要甲大家拜托，咱的这个这届为着补选，哦，咱讲天公伯也正甲咱照顾呢。花米哦，花米，咱常常拢抽到二号，二号的英语叫做土啊。哦，啊，这个有土的米土，大家拢土，土就是好的结条。天公伯就安尼甲咱照顾啊，咱家己阁无拍拼，哪会使去？对不对？所以这段时间你看到，苏院长、苏贞昌院长，咱的尤世坤院长，咱的这个蔡主席，拢一起来甲咱当家。咱的当中吼，咱有看到咱的雄人雄霸。咱的苏贞昌，咱的苏院长，一个告白。大家来欢迎，咱来欢迎，咱的苏贞昌，苏院长，咱的苏天山两位。来，咱的苏家。咱来给苏天山三一票。苏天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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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苏院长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
今仔日安尼拄拄啊对高阳阿弟啊，甲林黛华啊，徛台坐街，啊，即摆已经赶到台南，还袂食饭呢，安尼有拍拼无？哦，哦啊，安排时间七点二十，我准准准。九分钟都无偷工减料，对唔对？对。哦，啊，但是来到车有够快，比高雄较快，嗨。哦，这个所在讲唔只咧大，啊，真正无简单。哦，啊，这冷哦，我就无头来食西。所以爱做地形无啊，安尼无哦，真正有影。他们大家无共款，大家都有生存无的，头壳顶，对唔对？啊，我今仔日特别变来，就是讲要甲大家拜托，要甲大家恳求，因为。就靠人才，建好人才，因为立法院，伊毋是干那做一个立法院的阳春立委娘娘，真正是立法院，咱拢看民意代表百百种，我家己嘛做过立法委员，啊我也做过行政院长，面对立法委员，我嘛做过县长，面对县议员，议员民意代表立法委员嘛百百种，有诶干那加爱选举。啊，选举的时候，一直给你点头，等我选掉哦，你要吹，一直给你害头。啊，我是靠买票来当选，啊，你若真正要吹服务哦，伊面热落来，总甲你讲话，哎、欸，咱当时敢是买断的安怎？啊，你就拢无来意。啊，有诶哦，做立法委员做半步，全国也唔知伊咋。啊，你若看像可怜仔，本身就有才，真正才华介好，搁专业。因为你话你，你话伊在做立法委员，全国都出名，对不对？对，对不对？啊，即马叫做两级的市长，对台南市，百百行行，对建设到预算，对路顶到水沟啊，对台南市要做的一切，将来大建设，甲一切社会福利，一切，两者面对市长上该成功，阿嘛上该知。我家己嘛做过地方管市长的人，所以我真知影要换一个市长是偌困难。咱的柯良才经过民意的试炼，爱一届过一届，连任成功两届入选。今仔日经过阿里，伊唔那是去立法院争取预算哦，台南市，即摆个实际上超八年，即摆刷咧要过去立法院，阿里一定上内行，对唔对？对。啊，像安尼，伊若去到立法院，我相信真侪立法院甲伊比落，拢无伊个内行。对国家预算嘛无伊个内行，所以去到立法院，这已经是重量级的立委，是毋是？所以今仔日咱要比，若比人才、比识才、比好人家、比各方面，可能在做立委会过过过。但是即摆就是讲，爱一票一票来选举。如果大家若无认真甲投票，无认真甲投票，啊，伊要安怎会当代表台南市？要安怎会当进入立法院？所以这点是全民进党提名柯良才，大家尽全力来甲拍拼的所在。我嘛一边过一边来，唔是前日来，唔是今日来，明仔载就过来。啊，我讲，嘿，即摆咱。阿、啊、你来，做你来拍拼来，阿、啊、今来个来，阿等下如果坐高铁转去，阿明仔再过来，我唔是坐高铁免钱的呢，爱家己贴票呢，一抓把过来成功呢，对不对？有。所以我你来来去去，来来去去，阿你有生意啦吼。哦。但是我都无票呢，所以爱靠各位的选票来甲柯良才支持，阿柯良才真正不得了，我相信。像阿你连任了后，伊阁请你入我哩，这些是真无简单嘞。所以过去伊本来就是一流的立法委员，即摆做过一流的市长，即摆来阁做一流的立法委员，我相信大家投一票足有价值，对唔对？对。是安子？是。尤其看到今咱整个国家，迄财政变到这落款，阿你好是一直欠钱，一直借钱。刷嘞，社会变到这个款，好业办差个真得济。过以前，我台北市五分埔，迄成衣市场，哦，迄老板娘甲我讲，讲一个成衣一领，啊个一百块，
甚至八十块，啊买一个给子啊，买给孙啊，今年饲草落三成，意思讲，这个购买力减三成，这社会真正真艰苦，真济。你来看，这失业率占得悬，啊薪水变到遐个薄，物价变到占得悬。今仔你看报纸啊，头版头条讲牛奶粉要搁起价啊，啊去年一年。小麦起码几对杯，奶粉起码几对杯，啊你大行拢比价钱比悬，干那薪水比薄，啊大家生活就太困难。真济过去大家唔承认讲比善，即摆事实上来讲，社会内面咧本来中产阶级，即摆都强要变作贫穷阶级啊，是大家都爱承认尔。啊，无是来讲困难个真济，啊，遐就是讲个说你精品已经接近上价，啊是 new poor 变成新的贫穷，啊这来讲财政个问题，然后像可添债，啊你个大转债，来做立法委员来监督，真个马政府钱唔通安尼乱开，社会真正真济贫穷个问题，互咱足烦恼。啊，如果哪一个社会愈来愈好业善，离愈远，好业足好业，啊善的足善吃，这社会袂安定，对唔对？对，对唔对？对。所以我讲，这咱真看，互咱足烦恼。啊，少年人是找无头路，啊，读到大学毕业，摕到研究所的资格，出来的薪水比起十年前，啊，搁较薄，搁较少。啊！你少年人要感觉有前途，家庭要来安定。啊！我顶礼拜去高雄看幼儿园，啊，幼儿，老实讲，即摆咱台湾的出生率、出生率是全世界上低呢。美国到二，台湾到一，差了几对倍。即摆出生的囡仔已经一年无到二十万人，比起过去。一年出生率40万人的时代，台湾一年减20万新生。